商业事务局同警方展开两个星期的执法行动，在全岛扫荡诈骗罪案。在2月27号到3月12号的扫荡行动当中，共有172名男性和81名女性因为涉嫌诈骗或是充当前裸接受调查。他们的年龄最小的只有14岁，最大的为74岁。他们涉及560起诈骗案，包括网络爱情诈骗案、电子商务诈骗、工作诈骗等，受害者损失的金额超过401万元。